接下来请收看长老发育。学长老简介，能学长老号元慈，嘉义县东石乡人，16岁时出家，民国44年受比丘戒，民国45年入福岩精舍亲近印顺导师6年，民国53年任南普陀佛学院以及慈明佛学院主任兼教授，毕业于香港能仁大学文史系、珠海大学文史研究所。人称现代化僧的能学长老，为人慈悲，佛学素养深厚，40多年来一直在艰困的环境下默默从事翻印白话佛经的书圣工作，近年来办理佛学自修班，并且成立育幼院收养孤苦无依的儿童沙弥，现任高雄县阿莲乡新超峰寺住持以及白话佛经杂志社发行人。各位观众，大家好，阿弥陀佛！我是高雄县阿莲乡新超峰寺主持灵学，我平时拢将佛经甲翻译白话，较无用，而且经费也有限，所以所讲无遮济。各位若是有啥问题，会使敲电话来问我。咱今日阁继续来讲这《禅林宝训》第163集。这集的训题安尼讲，心跳何用不宜招进，就是讲咱一个人的德行、道德、学习，爱经过长久安尼深厚培养，安尼慢慢累积，积蓄啊，积蓄，唔通到后学无济，啊，就急走，急走啦，急走就想要出来出风头，去应试安尼啊。训文啊讲，灵源活，江山源和尚。平生不够公平，不顾名利，以彼自牧，以道自乐。士大夫初免其应世冤枉，故有良田，何有晚成？地恐犯灾其年，敬公文字话，学书记义，相遇何及啊？在官得之矣。这古文无通好了解啥意思哈？偏讲说地恐犯其灾其，即地就是蛋蛋啊，白话讲。但只是恐惊无啊，啊！迄个学书记，迄经是典故，就是讲迄个学，就是迄鸟啊吼，会看人的面色，啊，看你的面色不对劲，就看机识飞去啊，啊，去飞向，就是当面自由飞，啊，看。看好地点，咱就来集合，讲来集合，哈、啊。所以相遇何止啊？所以这若要讲，唔知伊在讲啥。嗯，这段文的意思就是讲，
灵源禅师安尼讲啦，讲迄个中山，中山就是即马南京遐啦，哈、啊，迄、那个湛源和尚啦，伊平生吼温居修行吼。无要去交接许诶，宫廷大官贵人，哈、啊。啊，无去探求迄个名门利用，就是爱出名，爱钱财啦，哈、啊，看钱当啦。啊，谦虚自牧自牧哦，就是哈做管教家己啦，那咧挂羊啊。约束也好，嘿，家己谦虚，管教家己，哈、啊，安贫乐道啦，少欲知足，啊，修这个圣道，感觉得食安乐，得发乐啦，人讲发气充满，啊，所以迄个士大夫，就是一寡读册人，也是做官的。就看你讲，应该出来应世教化，去利益弘法利生。啊，这湛源和尚就安尼讲，讲唔免管啦，家己若有迄个好的田地吼，通去播种呢，那何必急要创啥呢？啊，唔免担忧讲，今日较晚才修行。自然到时因缘到地修行，只惊讲自己缺乏才能，无迄个才能得学，啊无迄个契机罢了。家己若才能，那惊无有一日会合作成功呢？王敬光就是王安石啦，迄阵的首相啊。伊听到安尼讲呢，伊就赞叹这个湛源和尚啊。湛源和尚讲伊想啥呢？做学书记啦，就是鸟仔看到人的面色不对劲呢，啊，就继续飞去，讲哈。啊，飞高飞，啊去踮遐自由自在飞翔，啊以后啊，找迄个适当的时间地点，再搁降落来集合，就是咧讲迄个湛源和尚，伊无咧看因缘，哈、啊，看时机也未到，伊也无会出来。伊讲王安石讲，这鸟啊，安尼吼。这湛源也着像这鸟安尼啦，伊得到像迄个情形，所以咱修行吼，应该爱少欲知足，毋通贪求名利、贪着名利啦，爱谦恭，谦虚对待别人。世俗生意就安讲，人凡不立，自知不立啦，何患人名之不彰？讲一个人是介惊伊无志气，毋立志啦。人若有立志，勤学苦学，那何患就是何必忧虑啦？忧虑讲我的名声未透，彰就是未出名啦。你有一日自然就会出名，哈、啊，唔免烦恼，唔免急啦。老乌石的人讲：“山不在高，有仙则名啊；水不在深，有龙则灵。”讲山无一定伫遮悬啊，虽然山毋是遮悬，名山圣境，只要有大仙人，就是有德行的修道人伫遐。自然就出名，大家去甲崇拜。这仙代表讲吼，修行的出家人也是，啊，你有高僧大德伫遐，自然就变名山起来。
啊，水无一定伫遮深啦，哈、啊，你只要是买灵伫遐呢，就遮灵活啦。哎、嗯，就是讲只要遐有遐人才，自然就灵活起来。书记人讲，贤书之处世呀，如水之处隆中啊，其物立见。贤书就是圣贤啦，有德行、有学问、有学识的人呢。迄贤书吼，住伫世间吼，唔免惊未出名，就像啥呢？就像一支针啊吼，虽然甲底单迄个。弄就是袋仔来啦，布袋仔来，结果连伊迄个胶装啊尾，连伊吐出来，自然伊就会吐出来，哈、啊。基本就是装啊尾啦，装啊尖就自然早吐出来，看到。韩愈就安讲：内不足者，及于人敌啊；培言有余啊，其声数敌。讲来，目睹来，家己都无一点物件呢，哈、啊。人讲啊，白无墨水啦，无一滴墨水啊，无学问啦，哈、啊！啊，家急得要爱人爱出名，爱人较侪人知影伊个了不起啊！批言去批，就是大号啊，飒飒叫。讲一个人百行吼，就像迄大号大号安尼吼，落来拢落到村啦，鸡声啊、树笛啊，伊个名声吼。其就是伊个名声，吼、哦、向四边吼、哦、走得真紧，小步小团，较早是往迄个人啊，嘴团嘴啦，口碑啦，啊，即卖是啊电视报纸吼、哦，一刊到全世界拢知影哈。书记员讲，两国亲重若喜啊，君子承德容貌若愚啊，真正有学问的人是谦虚。就像迄个啥，两股之股，就是迄个古代咧做生意的。古代做生意无一定像即马开店啦，有诶是做买卖，即关走去迄关，即国走到迄国去买卖哈。譬如讲，我这边出产丝鸭布，啊，迄边出产或者啥物买宝贝，遐呐交易就对了。股就是即款，伊讲好诶。迄、那个交易的商人呢，伊吼，伊其实伊加一宝贝，加一宝贵的商品，但是无一定摕出来看，装伫内底，敢那无啥物。迄、那个比如讲，迄个君子吼，伊的德行、伊的学问吼，无一定爱出来邀出来炫耀，所以外表容貌看起来啊戆戆的，哪啥拢唔捌啊。古语人讲：“有蛇自然凶啊，何必东风入啊？”讲迄个蛇香，蛇就是一款像鹿仔的动物，伊咧咬丸食香啦，所以中药拢去甲台西挂伊个咬丸做中药啊，做蛇香啊。讲若有蛇香吼，自然就会发出食香，何必爱去争风头，去徛踮迄风头吹得风鼻会着香呢？意思就是讲，唔免自己去争取，去出风头哈，精神精强安尼哈，自然诶，你就会出名。大法古经安讲，水上清言呐，啊，求名如度啊，不如一说气急而度。迄个佛祖讲，唔通要贪求名啦。迄名是虚假，哈、啊！讲学佛的人虽然遮聪明，上至上只讲是背诵啦，会当上千言，就是会当背诵几千句、几百本经，拢会晓讲遮物。但是吼、哦，爱名啦，爱名声即款吼，啊，爱为着名声爱出名贪中吼，即款啊安尼含佛法无效啦，啊，佫不如一个吼，敢捌一句。啊！当时伊看会破，会看破即个贪着名声、气急气度，无着迄个名声。佛祖迄四十二种经，就比如讲爱名的人，像点一支香，互鼻芳，
虽然香吼散甲遮远去，大家拢闻到，但是迄支香本身家己烧变腐去啊。就是讲爱命的人，啊，等你出名已经无上贵来甲掠去啊，哈。寒山大师就安讲：邪淫香荡神仙死啊，参为死得明扎亡。拄啊讲迄邪香，就因为食香啊，所以互掠台，但岁数还未到就死。啊！个蚕丝因为会使抽迄个蚕丝即丝啊啵，所以大家拢甲掠个煮煮沙沙抽丝啊，啊，就是讲一个人若爱出风头，表示你食，你啥点点风灾吼，你也早死早衰啊。老上话人讲，为人不可不回头啊，名利英雄有日休，千种情怀千种恨啊，一份荣辱一份忧。罗状元吼，做官僚唔做去温山修行，伊做食济遐看破世情的事。讲做人唔通干向头前直冲，干要求名、争名夺利安尼哈。做爱出蝇头英雄，做爱做英雄出风头啦哈。讲爱较早回头咧，唔通干直直向前，爱回头转来看破。哎，唔通干争名利要做英雄。做英雄证明你目睭黑去，啥货拢空的，那有啥物哈做金钱带去？所以安尼情怀大利吼，吼都安尼千种情怀，恩恩怨怨啊哈，千种恨，大家安尼互相结怨哈，一分荣辱一分忧，做官一分啊哈做吃光荣嘞，啊一分啊都无势，辱就是无势，人看袂起，啊当下忧愁苦恼哈。胡文家话就安讲，哈、啊，经古经易经啊，声闻易外，一个人若有德行有把握，就像迄个大古大经挂伫迄个宫殿内底无出来，但是伊虽然伊个名声，迄声讲话传到几里远去，哈、啊，经声传几里，就像人有德行，无去经。出外争风头，照常大家拢会来甲拜访。嘿，啥问伊话？啊，搁在来讲，嘿，德可流光啊，终不可暗啊。一个人啊，迄德行吼，德可就是极大诶德行，哈、啊，伊自然会伊诶光芒会流出来，就是讲大家都啊，风名远播就对啦，哈、啊。就像迄光流出来，像迄声精神传出来，终不可暗嘛。你要暗嘛，暗袂掉，那得家己去安去精。还参老伙生时，我师公伊人吼，遮啊淡看淡名利啦，啊，所以伊遮老伙生啊学问无悬，但是写个遐诗句吼，拢遮深个禅理。讲顿轮回苦海了茫茫啊，看破世间两愁通啊，名利家中无五分，明知好日到西方。讲世间人来世间轮回苦海，咱只受苦茫茫渺渺哈，苦海无边。所以啊，看破世间，看破名利啦，量就是两款，就是名和利。两款拢已经看破，拢受通啊！所以伫迄个名利即两种个家内吼，无我开参个分啦。就是讲我袂去贪着起来，我只一心修分、修行念佛，家己知影讲我当时会当好日去到西方极乐世界往生啦哈。老状元安讲，贪名着利满世间，不如破了十道人寒。农家有失汤河金，也何无牛天地宽？讲世间人拢当遐贪着名利，安尼好争权夺利啊，争胜啊，结怨，贪名着利，满世间人拢安尼。其实吼，遮光荣，但是吼，就像迄个啥，像家人啊来个家啊。虽然吼做官，食好穿好，就像家啊人吃好便便。但是主人话要掠台，就该掠煮汤啊！嘿，啊破楼就是
穿破褂出家人，修道虽然安闲自在，无通食好穿好，但是想也好，安尼高空飞飞翔，啊，安食自由自在，阎罗王也抓伊袂着，哈、啊。所以无年华天地宽，了世时安讲，百岁光阴瞬息过啊，贵人到处不争奇，贪名多利啊，心无厌，得色随声已转未。讲人来世间上长食几百岁，这光阴吼，眯一个目睭，瞬就是眯一个目睭，色就是喘一个气，就已经够啊。有几个人来到这世间呢？不争奇，就是无希望啦，无希望要有名有利啦。所以拢在遐贪名多利，啊心永远贪袂足。啊，着色随声掠金呢，看形形色色，啊随着声音，心拢互遐掠金转去袂去啊。我本人离开台湾五六冬，返来台湾了，看着这古文的佛经足深，所以发愿每一本拢甲翻译白话。到即摆已经翻译130本，每一本翻译好，拢印几万本，全台湾，逐间大学、逐间佛寺拢寄来结连。啊，若是在家居士随喜传，都有寄好。到即摆全世界，大陆、东南亚、美国、法国、英国、澳洲、纽西兰，拢定写回来加套。迄阵摆西雅一个林居士带来，伊讲伊写一个迄、那个。国际网站要放白话佛经，互看有啊！全世界去找，讲即马世界华人拢看古文看无，拢看白话。结果去大陆，啊，台湾四界找白话，拢找无理想。尾啊，由迄个郑振峰教授甲介绍来遮，听讲我翻译白话，足欢喜，讨百几本，讲要将我的白话佛经放互全世界收会着。啊，咱遮吼，若有一点收入，就拢印经送物咧卖，啊，搁救济救难，搁收几啊孤儿，搁用伫两台电视方法办一个佛学自修班，啊，继续不断咧招收一挂男众女众，想要出家，培养因将来当为佛教方法立身。啊，我伫电视所讲个遮，因有出版电视讲演集教本啊，各位老师也会使敲电话来本事。咱遮头前店就是镜头一间。内底有一尊300吨的观世音菩萨，迄是清朝台湾第一副净光主，由南海普陀山请来，真请南海观世音，各地来参拜，拢得到真大的灵感。但愿观世音菩萨保庇大家平安，感谢各位，阿弥陀佛。古刹新桥弘寺，供奉南海普陀山300年观世音菩萨圣像，欢迎十方信众前来朝礼。新桥弘寺数十年来推动一印白话经册90多本，赠送海内外。另外，办有学自修班、修养高理等，培育未来弘法人才，并且办理慈善事业。因为经费有限，恳请十方大德来扶持。话拨号码：0044858484，户名：新桥弘寺，电话：0763122291，6318391，地址：高雄县阿莲乡凤山村95号。护持台湾燃灯功德会，邮政划拨，户名：社团法人台湾燃灯功德会，划拨账号：
5032-3858 5032-3858银行账号，银行代号土地银行005，账号012-001-202-608012-001-202-608。有关弘扬佛教教义及活动相关之供养僧众、供斋、点灯、慈悲施食、药供、烟供。其实我们并不需要，这才是我们要的世界。少一些会更好。老大，我们扛了78年了，室内滴水，墙壁裂开了。快了快了，新超峰寺正筹建中。你看老三老四在后面努力撑着，在还没动工前，我们都要努力撑住，加油啊！是的，他们是新超峰寺大雄宝殿外四角头台庙角的力士。昭和18年1943年9月30日，自山上旧超峰寺迁移至今78年，新超峰寺拥有300年前由大陆南海普陀山请来镇殿供奉的白衣观音，到此参拜过观音菩萨的信众都感到非常灵验。山门经过岁月洗刷后的灰色调，飞檐翘角，人精神抖擞。殿内主尊供奉华严三圣、释迦牟尼佛、文殊菩萨和普贤菩萨。白衣观音以红白色调为主，雕刻线条清晰明快，面容温润的白衣观音菩萨，慈祥中却可感受到历史斑驳的痕迹。右偏殿供奉初祖达摩祖师，右手成拳，左手包住以示善意，圆滚滚大眼睛加上露出的门牙，严肃中带点和蔼可亲。左偏殿供奉正气参天关圣帝君，再近一点，圣君对你微笑呢。准提佛母身上的配饰是不是似曾相识？寺里一对一对的梁柱在造型上各有不同，梁上的题字是警醒，是祝祷，细致的雕刻艺术更具历史风貌，保存价值极高。抬头仰望日式风格的隔天井年久老旧有滴水的情况，所以目前可看到大殿外观暂时性大铁架的罩护之下，让外面下大雨里面下小雨的状况得到大大的改善。陶砖下方为年代久远的孤老石地基，可看出有下陷状况。静谧的大冈山新超峰寺的一扇窗一面翻，蒋觉新大师打造的青斗石天宫炉栩栩如生，细腻精致，还有很多值得探访的角角落落。邀您随喜共修修善功德，延续观音慈悲愿祝佛殿。邮政话拨00448584，00448584，户名新超峰寺，电话07631-2291，07631-2291。喜舍皆法缘，喜佛之主真菩提，生命电视与你欢喜感。